為什麼說斯蒂芬他的能力，神給他的这个恩賜，其實他已經超過了一個執事的能力了。長老他的要求除了屬靈上的要求，另外就是教導的恩賜。我們可以從斯蒂芬這大段講道當中，這是聖經記載的新約裡邊沒有任何一個人講道比他這個還長，記錄在聖經裡邊。整個1章60節經文全是他的講道，大家可以想想他的講道的能力，他的恩賜有多大，可以說不遜於保羅。我不能說他比保羅更強，但是他不差於保羅的。也就是因為神讓保羅看見他就義殉道的時候，對保羅是一個很大的衝擊。另外一個呢，就是7個執事當中後邊提到的一個人，就是腓利。那腓利這個人呢，也是很有意思的，就是他是後來成為了一個在教會歷史上很著名的一個人，叫做傳福音的腓利。而且他在後面也提到他有4個女兒，都是沒有結婚，都是說預言的。聖經告訴我們，那腓利呢，而且經過一次很特殊的經歷，很特別的一個神蹟。這個神蹟呢是包括舊約的先知、新約的使徒們都沒有經歷過。使徒行傳第8章26到39，最後這句呢有一句話，就是太監再也不見他了。就是兩人啊，這個腓利給這個太監施洗，施洗完了忽然沒有了，腓利飛了，找不着了，看不見了，不知道跑哪裡去了。就前面說主的靈把腓利提了去，就是腓利肉身消失，然後呢就歡歡喜喜的走路。這個歡歡喜喜表明他是受洗以後的喜樂，是吧？得救了。那後邊呢，我們再看一處經文，再接着後邊說，後來有人在亞索都遇見腓利，他走遍那地方，在各城傳福音，直到凱撒利亞。好，我們查考這個地理位置呢，從耶路撒冷，神讓腓利去往加沙的路上，就在曠野。加沙大家知道吧？現在就是以色列的戰爭，就是加沙走廊嘛，就是靠近地中海那一條。那一條呢，現在屬於加沙，是吧？就是古代非利士人、現在的巴勒斯坦人聚集的地方。那些地方呢，就是那些的跟以色列打仗的那些人。那個地方呢，和耶路撒冷中間有一塊就是曠野，很荒蕪的。然後呢，聖靈告訴這個腓利，你去到那個曠野那條路上去見這個太監。有的地方叫伊索比亞，有的是埃塞俄比亞，就是非洲的一個地方。這個太監呢是個猶太人，他流落到那個地方去成了太監。後來呢，他成為大有權勢的，管理這個銀庫，就像現在財務部長一樣的，財政部長，很有錢的，很有權勢，所以他能坐車。那時候的車是一般是坐不上的，是吧？他有權，但是呢太監，但是呢他這過節的時候呢回耶路撒冷敬拜神，因為他是猶太人嘛，所以呢這個腓利被聖靈差遣去給他傳福音。大家想想，那個時候的人，一般的人是沒有聖經的，大家知道吧？聖經不像現在每個人都有幾十塊錢，那時候是手抄本，非常有錢的人才能有聖經。一個會堂裡面只有一個聖經，只有一本聖經，那時候會堂裡面一般的人是根本就不可能看到聖經的。所以這個非常有錢的人，這個大太監，但是他不懂，他讀到這裡面不懂。實際以賽亞書這裡面就是在講耶穌基督，他被殺嘛，被牽到宰殺之地，是吧？那正好這一段呢就在講耶穌，就在講福音，所以呢他不明白，然後腓利呢就上去給他講明白了，然後呢他就說我信了，然後呢就說那你信就給你洗禮，就在那裡洗禮，洗禮完了就發生這件事情。這是聖經當中記載的唯一的一次，就是說肉身消失，然後呢提到另外一個地方去。那個地方呢是在加沙再往北差不多30多公里，亞索都再往北是差不多40多公里，就到了這個該撒利亞。所以說這個腓利他的經歷是非常特殊的，是神把他肉身提起來，不知道提到哪裡，然後呢又放到另外30多公里以外的地方。沒有一個使徒，也沒有一個先知經歷過這樣的一個特殊的經歷神蹟。
我們知道保羅他是被神提到三重天上去，但是呢，他的被提呢，保羅他说或在身內，或在身外，這是他靈裡邊的事情，不可能肉身被提到三重天的，因為三重天是靈界，所以說保羅一定是靈裡邊經歷。但是呢，這個腓利他是肉身從這個地方忽然瞬間遷移，神把他移到30公里以外。